欢迎收看今天的北美地方新闻，我是景之豪。中华民国前侨委员会的委员长吴英毅受到邀请到洛杉矶台湾同乡联谊会上面举办的研讨会上发表演说，针对22870周年台湾目前的现况做了深入探讨，许多侨胞都到场参加。22870周年南加州侨社的纪念活动不断，洛杉矶台湾同乡联谊会特别举办了228真相谁说了算研讨会，邀请到了中华民国前侨务委员长吴英毅担任主讲嘉宾，期望大家放下仇恨，以客观的角度来看待228，不要让伤害再度扩大。许多的侨胞朋友都到场聆听。很多人啊都只站在啊一个小观点小的时刻啊，在发表他们的意见，所以就变成啊，很多的228的事情变成断章取义，再加上啊，现在啊，政府执政啊，执政党有他们的发言权，希望在很多方面能够尊重历史，因为历史啊，国史馆的历史的228文件全部翻出来了，这个是历史的共业，如果要解决。国民党、民进党、共产党，大家坐下来谈，才不会变成说，现在228寸变成一党的提款机。我们还是要让社会群众知道，有些真相不是他们说了算，不是他们所说的谎言要变成民进党的神话。这是我们这一次一定要在我们海外也要有一场属于泛蓝的228说明会。因为呢，我们不能再被蒙蔽，也不能再任由民进党来炒作，那些只是失恋族群而已，对于国家并没有用处。今天我们要的是拼经济，要把台湾搞好，要把台湾族群融合。这样子的一个破坏，这样子的一个民粹，它让民众他失去了思考的能力，更失去了对历史的判断的价值。所以我们希望能够把这样子的一个价值重新带回来，我们也希望国民党能够把自己的应有的论述，对自己曾经有过的历史能够勇敢的去面对，不要再被民进党他们的民粹一再拖着走。当天包括了全美台联总会前总会长李秉信、吴承远、呈现台联会副会长李双双、荣誉会长古英、前侨教中心主任张学海等人都到场参与这场228真相谁说了算研讨会。中天频道采访报道。